咳嗽或胸闷所苦吗？这些食物或许能让你的肺部感觉更轻盈哦。第一，姜，它富含抗氧化剂，有助于减少呼吸道发炎。再来，蜂蜜，只要1小匙就能舒缓你的喉咙，并镇定咳嗽。第三，梨子，它们多汁的美味有助于清除痰液，并滋润你的呼吸道。第四，大蒜，它不仅能增强你的免疫力，还能对抗呼吸道感染。最后，绿茶，喝它能享受它的抗发炎功效，并感觉胸部放松。将这些食物加入你的饮食中，让你的支气管焕然一新吧。请记住，健康饮食只是其中一步，如果症状持续，务必咨询你的医生哦。好好呼吸，保持健康。